飘发。给你安尼客家啊，客家嘅太上宫，对啊，太上宫。这么固定班底嘛？哦，林冠群那一种的，哈，一起拉比赛。你怎么跟林冠群认识的？就是那个节目，他负责拉比赛，我负责颜值。有到客家园区啦，那个学大概三四次，三四次，他就敢来这里比赛。哦，闹热就他来。你干嘛今天这么嗨啊？不是，他们这个人呢，找到那个笑声的频率跟我一样的笑，那个效果。哦，刚刚的，对对，我是火鸡声啊。对，我才知道说是什么声音啊，奇怪，越听越亲切，怎么觉得好像每天都会听到这种声音，好像是从我的喉咙发出来的。原来我从这几年下来，我一直跟一个佛给马的那个。就请赶工，还等你一下。等一下，替有替身。哦，谢谢哦，谢谢哦。对呀，阿丽，来，经常给别哎，给别还给我回线嘛，哈。提示给礼拜。回线，阿丽。接受评审欣赏，来，六个人欣赏，七色的欣赏，五色的欣赏，红的欣赏。海鲜挑战赛比赛规则：答题先输各人创意输各位，三只难等于送就过关，黑魔就枪死投胎。比赛开始，先喊你要先讲一下规则哈，哎，郭老师，这个参赛者了解一下。好，刚刚我分享七位参赛者来。来到闹热闹擂台的舞台哈，三大基本功，三大基本功做好了之后呢，第一音准，你的音准；第二你的节拍，哈；第三你的歌词包括了两个部分，第一个你不要忘词，第二个就是你的歌词的咬字，老师一听到正确的客家发音，哈。假使讲一基本功有做到，基本上。在呀，海鲜嘅阶段呢，平时就唔会唱起同样嘅目标，就会本顺利过关，因为我哋期待听到喺后半年更加好嘅发展嘅空间，好冇？加油哈！谢谢，谢谢，好好嘅双工冇问题，一定冇过关，好。来，有请第一位参赛朋友，来自新竹竹东镇朋友，他的 hand for care， 来，听我啦。大家好，来我唱客家歌曲，就会看。闹热大擂台学嘅，本来我唔敢来参加比赛，我嘅朋友就硬鼓励我来试看那里，希望今半日会有好嘅成绩。Keep
记啊哈。你好。你好，第一次来吗？嘿，哎，你好啊。Hello， 你好。第二次见面，先收费。奈达先收费。竹东啊，跟你要位去了，安好。哎呀，为了奖品。我们只要吼，我们先收费拍的时间吼，当好了。哎，有报名的人就一两 T 恤。哦，有一两。对，就是我们那个闹热打擂台的那个 T 恤。哦，对，好像还有送什么那个什么保温提袋呀。啊，有那个袋，环保袋对不对？我还有环保袋。有够做有够做有纪念品，无够做是包诶。是包诶，还有包诶，好事了。哦，他摆好一长水闸，像安尼临归来嘛，嘿，是搞做100颗的那个菜包来给现场所有的人吃。真的啊，嗯，就搞做诶哦。对对对。难怪现在这么多人去报名。就是他们在帮我们养这些人。像以前，对啊，以前选秀哪有？对啊，因为哪有东西啊？太敢动下钱呐！对呀，对啊，就像去干人用的啦，真好嘞。来，按创台人唐先生的公平哈。哎，郭丽老师，很有经验哈啊，哎，他们说你今天进总的那位呢？其实，就从国外搬起点来讲。就在讲嗓音个问题，就讲各方面就表现到一真爽啊！我相信，蔡福卡练习可能差不多也还有你的长度哦。有的人 T 一百，虽然讲喺 T 一百上来舞台，但是紧张蛮紧张。有的人喺紧张，我一样想去甲唱歌诶。有的人喺唔爱，啊啊，这种喺叫做唔爱诶，叫做唔讲要紧张，但是我感觉唔出，一个紧张对哪位吼？我知道也喺廿个一个优点。唔奈何爸爸也个优点，只过既然在竞争当中，你还能够拿国外好好个创出来，至少能够创到平常练习个水准，也个基本做到嘞。然后你在舞台当中，天天嘞一步一步的发展，我要对你个好成绩了哈。本建议加油哈，谢谢。好，阿玲哈，好来看一下，哎，要不欢迎个，来，预备，三、二、一，滚出！好，来，客官。系嘛，高管冇嚟，高管，高管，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，过来，啊，冇问题，谢谢，好嘞，恭喜哈，好了，安子，恭喜，谢谢，回座休息，哦，下来，我这台不是中白强，带来你头发，来，等下啦。大家好，我是钟伯强，我今年的创业歌是叶跳发，我平常时是做主持啊，无论讲主持还是唱歌，我全希望我自己做得本大家欢喜，本大家就像叶跳发的温暖。哎呀，总棒！哎，呀，主持人好，你好，
安尼痛痛死哦，痛死，痛死啊！哦，系嘛，热点啦，酸酸嘛，哈，系啊，莫像你按人刀啦，挨人刀，嗯，哎呦，什么表情？啊，人家也是客气嘛，对吗？啊，哎，刚刚这样唱歌那种感觉，很适合在我们客家电视台，比如说一些小朋友节目哈，对啊，哦，俺们就走乔连志改哥哥啦。啊，真的吗？对啊。哦哦哦哦，哎呀，韩白日记服呀，俺走在唱儿童走在弹个歌啦。哦，真的啊。哦，日记服呀。加几条歌，总是他儿童弹啊。哦。你加加唱一条歌没？我怕第一次这样子大家吓到。不会啦，也没关系了。我们你看到我们两个人，像也没什么好害怕的。哦。你啲阿咧客家啊，客家嘅梯神功。系啊，因为节目固定班底嘛，固定改多一遍。我还以为他是才是主持人呢。没有没有，上次涂世忠才是固定班底。涂世忠，涂世忠是主持人。哦，是啊。那他们就坐在旁边固定班底啊那边。哦，林冠群那一种的，一起拉比赛。跟林冠群认识的，就是那个节目。他负责拉比赛，我负责颜值。你看有上过节目的那个脸皮都很厚，你看。好了好了，快快紧张，冷康康妈个思念嘛，来。社会老师请。好，伯谦，我知道你的表现哈，很爱看到按到规矩不？其实亚规懂特别的地方，嘿，我喜欢你的自然。嗯。好，舞台上面的自然啊，虽然讲亚叔讲一条发，我一直在想，刚刚在彩排。阿兄，亚哥嗓好特别哦，要冲一头发会怎样？他声音特别洪亮哎。对，因为给他中气十足哈，所以他给表现亚叔狗来讲，给人家感觉少了那个温柔感，反而多了更阳光。好，这个是让我觉得糖豆亚叔狗我也感觉，加上给对亚叔狗我可能他的律动很清楚。嗯，好，所以我希望讲还有你的声音有个很特别的地方是。我觉得牙给狗嗓的限狗位 range 可以很大，就是，你可以不受限制的，你想怎么唱就怎么唱，这是我很期待。因为双一归有一点那个高志成，牙给嗨，我觉得你们很有的拼，好，我觉得你们很有的拼。好，啊，希望讲牙归来夸那发，我觉得你是一个非常亮闪亮的一个星星啊，希望讲。在这一季里面，我可以看到很多很好的表现，好，当好表现啊。所以啊，不过呢，像因为像一头发要中的节奏的部分啊，对，我要建议很多的所有的参赛者，因为要中节奏来讲，安尼客家歌曲真紧卡少。啊，不过呢，在节奏的律动上，轻重点一定要分得很清楚。好，虽然讲有上阵加音乐歌的时间，我其实当紧张哈，我很怕又是来一个律动不清楚的。啊，结果我觉得你掌握的很不错，啊，希望继续保持下去 ，OK， 加油。谢谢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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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，你影片应该要通过呀，好，来看，哎，从北听的分数，好，来过关，过关，过关，啊，可以啊，最后排在，因为他以前有人说。想买林冠群有来吗？林冠群都可以过关的，为什么我过了？对不对？就来了。对，这次我要挑战世宗跟林冠群。那那个简单呐，他那个，那个简单呐。冠群现在进步很多呢。你是说边？变花样，跪下来。哦，他那个跪下来真的是很经典。哇，那个，我觉得你还是做婆签就好了。对对对对对，婆签，阳光 ，OK。好，加油加油，谢谢，恭喜谢谢。好嘞，撒下来。来自新北市沈明春带来一条花蝴蝶。来，等啦。大家好，我是沈明春。这一次再回到闹乐舞台，心情很紧张。那希望呢，这次的成绩可以比上次更进步，加油！Thank you.
就不同情。见面了哈，依旧这么可爱啊！是啊，好想你们哦！哎呀，哦，是哈，所以距离上一次多久了？三年有了吧？三年就想我们哦。对啊，对啊，就想我们。是因为我很忙啊。你忙什么？啊，我忙着准备那个马卡龙啊。你上次一口就吃掉了，我要做隔三年才有办法做。我们的马卡龙要三年才可以出炉。那应该很好吃哦，我的。因为之前。前一段时间比较忙，在忙着筹备小朋友的工作室。小朋友的工作室，马卡龙是我儿子做的啊，你不能吃了就忘了。对啊，三年了，三年有点久了，应该啦。就好像我常常碰到一个人哈，常常碰到人家，哎，第二个记得我不？我二十几年前跟你安了，二十几年前，哦，真的哇，三年而已耶，他连三天的事情都忘记了。对对对，我是那个鱼有没有？七秒鱼，真的吗？七秒忘了，太快了，太快了，对，不好意思，那一切都顺利了哈。OK OK OK 好，生意好不好？月哎，这个月底要开幕，哇，好吧，恭喜恭喜，谢谢，对，就是刚好忙了一段时间，然后刚好一个段落了，本来想说。本来想说比较空了，可以来跟大家碰碰面的，因为隔好久，然后结果怎么来的时候又是一样。我想说你们会不会看，怎么每次来都是这个样子？哎，真的，我真的想问你，每次来大概是你每次来都这个样子？不是，喂，不是身材啦，好，那是因为马卡龙职业伤害，好不好？定型，对啊，这不会变，那不是马卡龙职业伤害，不是不是，我们不能怪马卡龙，要怪自己，对。是自己的问题啦。哦 ，OK， 今天又有状况呀。对啊，就是还是感冒，酒不要喝那么多了。不是啦，因为我才去哈尔滨回来，然后接着又去韩国，所以哎，太冷。出去玩是不是？对对对对对，出去玩又给用那样。哦。就穿得很单薄这样。也不会啦，不是啦，就因为比较怕热啦，然后到那边是因为比较。总是比较冷嘛，可能那个温度。反正我跟你讲，歌手都是这样，或者参赛者唱的不好，或者是怎么样状况没有他，我感冒了。啊，我今天感冒，都吃个感冒。好啦，谢谢。来，唐先生的公平啊，林春姐，你的唱腔是在喉音这个部分嘛？好，喉音这喉音，那。其实有一个方式，对，其实有一个方式可以避开，就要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有一种唱法，就是当他是用丹田去顶气了之后，有没有？我们前身部这个部分，如果你在感冒的时候，比如你的声音现在是这个样子，已经沙哑了嘛，那你还是用摩擦喉咙的声音，你是讲不出话来的。丹田顶气的时候，你把这个喉音这个避开。避开的话，直接这个喉音这个部分不要去摩擦它，直接拉到比如口腔或者是鼻腔上端，声音是比较圆滑的。所以你不管你再怎么样感冒，你只要避开这个避开摩擦的喉咙的摩擦，好，直接上这个比如说口腔的或者鼻腔的部分。当一个歌手遇到这个问题，因为我们常常也是感冒嘛，对不对？你避开了之后，有没有发现就是大概有一两层在高频的部分会有一点沙哑。我们顶多降半 key， 你已经降了三四个音，三四个半音了，基本上那已经落差太大了，就你的唱歌技巧已经是被压平了，而且你刚刚降了那么低的高频的部分，你因为用喉咙摩擦的方式嘛，所以你已经快撑不住，在耳机里面已经快撑不住，那所以可能
就是说要比赛之前，可能日本、大陆啦、韩国、菲律宾啊，哪里可能都不能去。马卡龙也不要去管。而且你也不能怪马卡龙，因为马卡龙吃下去的话，因为热量很高，然后但是马卡龙会黏。但你可以分享给我们评审，或是我们这个一些工作人员。那不行啊，不是贿赂，我的意思说我们花钱买，知道吧？对，我刚才讲的那个部分，可能要去回去练一下啊。怎么练呢？就是很简单，你就是。用这一招，就我当年顶气还是我家喉音会摩擦嘛，会我摩擦会是这种声音嘛，不要这样然后一直啊久了之后，它这个声带这个震动部分会变得比较暖，比较暖的话，你再把万九千秋不同情，再把它带上去，就你先啊完一句之后，然后把这一句歌词带上去，啊完一句把一句歌词带进去。你就会有80%-90%避开喉音，就不会有今天这降可以降那么多的问题啊！这是一个当歌手的一个这演唱技巧，这个给你一个提醒，这样子好不好？谢谢老师，建议给你，谢谢。好，好 ，OK。如果他懂的话，就当歌手了。好了好了，那可以吗？歌管冇来。谢明春的粉丝。太厉害了！当你多岁的呢？我15岁。15岁哦！我15岁，冲可凶30岁哦！这有夸奖到吗？就是功力很好，很稳啊。那可以吗？高管冇来。谢明春的粉丝。来，高管。来。高管。高管，谢谢老师，谢谢。这个喉咙啊，赶快保护。对啊，早日康复。谢谢，好，最近不要去，谢谢老师。对，最近不要乱出国了哈。谢谢两位主持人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好的，三号人呢？来自新竹福客李孔峰带来几种法。哦，一位帅哥来。嗯。大家好，我是李孔峰。头摆来参加过客家天师团的戏剧演出，今本人来也闹内大擂台比赛唱歌，啊，希望哦来做得顺顺利利，承蒙大家。哇哦！哇
帅哥帅哥，帅成这样子，哇，不得了啦！真的真的，太帅了，身材也好哎，今天真的身材很好，对，有在练哦，锻炼。哎，有在健身。你本身是就是有在做重训还是？对，我一直都在运动产业工作。运动产业是健身房、健身教练啊，瑜伽这样子。你有教瑜伽哦？有。那女生有吗？女生有。哦，不过通常不教女生啊，为什么？因为女朋友会骂。哦，你有女朋友了？女朋友小马，小马你没机会。小马，那你现在也有当一些平面平面 model， 然后接一些就是戏剧的演出，这样。有戏剧演出？哎，最近有开始接了，因为之前有演过客台的一些简单的戏剧，这样子。对对对。所以，哎，你还敢演吗？矮黑，但是我真的很少讲。矮黑，就是矮黑。不是，可是我讲讲都懂流利嘛。听得懂啦，唔会讲啦。我妈会讲啊，对对，跟 Pocky 的时间用板硬背的，硬背，对，所以那个时候就卡很多卡，那导演都受不了了。那时候那种记不起来，然后情绪都断掉了。所以其实说真的，我们各家电视台这个戏剧演出啊，也有请到一些这个线上的一些艺人朋友，对对对，哎，他们也不会讲客家话，对对对，没空用，哎，乱硬背了，真的，都懂厉害。你像那个，我一开始看到陈文山。是文山哥哦，他不是客家人啊，哈卡发讲都懂脏啊，很懂多，懂多记啊咪吼。对对，女孩子像那秀琴姐也是这样子啊。对呀，她都是硬背的，演客台的戏。对对哦，还有那个好多了，好多了。对对对对对对，真的了不起。那你是受谁的影响来我们节目？哦，我那时候是刚好那个玉坤哥大家来。哦，客台的玉坤哥，长官啊，对，然后玉坤哥打电话来，他说：“哎，马上，你会拍戏，可是从来没长官，长官哦，长官，长官，长官带来的人，你会拍戏，没听过你唱歌，不然来去唱唱看。”我说：“哇，可以吗？我从来没唱过歌，我是音痴哎。”哦，他说：“不会啦，唱了就不吃了。”我说：“哦，好好好，没有，刚我觉得不会跟玉坤哥不会的，不。”你敢说出一些什么？不不，这势均力敌，对。所以他们两个可以 PK。对，所以就很紧张，非常的紧张。我看得出来，他刚刚那么紧张，他我早上来的时候就看到他一直戴着耳机在那边练。对对对。你确定你耳机放出来的声音是刚刚你唱的这首歌吗？其实我觉得落差很大。哦。对啊，所以很紧张。我今天一整天都太紧张。讲真，一条歌也磨好窗了。你条歌无当然唱嘞，那唱都好诶，无难改啊。早上你就选那个 Simon 讲唱一唱就好。我那时候其实是有缘故的，就是我那时候打客家歌，跳出来第一首就这一首。哪首？我就好，就是这一首啊。啊，基中法是不是 ？YouTube 打客家歌，想要学，哎，跳出来第一首是基中。那你 Simon 想被洗掉嘞？哎，对不对？原本排行榜是在上面的。年代不同了。对，如果二十年前打出来，应该就是前三名奖，哦，前柔第一，对啊，好 ，OK， 好吧，那就命了。哎，加油加油，我拍一个老美女，不是，康鹏，刚才你在访问的时候，我特别听你的声音，你的声音很好听，也很浑厚，但是你冲掉是国 Q 几种法，我感觉你的气变得好短。然后中气不足，因为一首歌啊，紧张。除了紧张之外，我不知道你这首是不是在模仿原唱。那有些人他气音很足的时候，他声音不是会饱的。可是你的问题是你的气不足，影响到你的声音的共鸣跟你的音准。你知道这首歌从头到尾，你很多音准，尤其在副歌的地方，它有一个大跳音程。所谓大跳音程，就是说它有的是超过四度音的。通常超过四度音就是比较不好去抓，你看哦，哒滴哒哒滴哒滴滴滴哒，这个大跳音程的唱法其实不好抓，你要把它唱得圆，又要唱得满，又要唱得好听，这是要花功夫的。如果你挑一首哈嘎勾 Q 哈，一首哈嘎勾，你觉得它好听，你就去上，可是你没有去仔细分析这一首歌我该如何表现。毕竟是比赛嘛，既然是比赛，我们就会评你这首歌表现的好不好。我就说，比如说前面你先铺陈嘛，当然你不可能一开始唱得很强，那你唱的那个技巧强弱的部分，背偏如果到副歌的时候，尤其在副歌的前面，不是有一个心肝青菜心头能一击砸，对不对？那这一句它是渐强的，但是你没有做到。心肝青菜心头暖一
记错。所以这首歌，我觉得你的声音没有完全表现，因为我一直听你的声音，讲话好好听，但是你唱歌是虚掉的，所以这首歌，给你一点点建议啊。这首歌可能对你目前的程度来讲是确实有点难。那之后你如果今天你有过关，那下一次比赛你在选择歌曲的时候，这首是好歌，但是目前以你的实力还没有办法驾驭它。你可以选择不要那么难的，但是你可以驾驭它的歌，可能对你比较有帮助。我再简单补充一件事情啊，康逢，你其实讲太多专业东西，让你给你听，你也吸收不进去哈。我一个简单的建议给你，就是说，我们大家都觉得你说话的声音很好听，好 ，OK， 你下一次基本上我觉得你今天会留下来，你怎么去练下一首歌？第一个挑个简单一点，这首歌的难度对你的实力来说基本上是落差太大了。你下一次你挑一首简单一点的歌曲，好，然后你练唱之前，你先练用你原来的声音，李康逢你的声音是很好听的，然后你想象着把我说话那个声音套在，把音乐套进去，我想这样对你会有帮助。用你原来的声音唱歌的话，你的进步就会很大。这样简单的建议给你，看你能不能吸收起来，好不好？加油！谢老师，很棒的建议啊！好，谢谢。还没看你，还没过关。喂，说加油！来，李康逢的分数过关，再来过关，过关。舒慧老师，哎呀。有一票没有过，但没关系啦，就是过关了。那下次就是真的啦，听见就是 Samuel 讲先优先，好不好？客家本色，皇天不负苦心人。我会再多练。那个你头发也不错啊，哦，真的吗？讲给你，请教一下伯谦这样。嘿，哦，那种，对对对对，谢谢谢谢谢谢你啊，谢谢。OK， 好了，三下来。每次没有你头发，整一整带着你公公。好嘞，谈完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安一整。东方戏我又转来耶，要不我练习一朵好听的歌哦。今半夜我要唱的是热光光，希望大家拢爱加油，安子声。真是好，真好，很好，平时情商好，我一陪你又太刚好，好，很好哦，还得传统族，嘿，都流行族，也有点比流行族，哎，要不然转来，哇，这种很难唱、很难去驾驭的歌，是这样速度的，你弹一句的啦，嗯，弹一句的，哎，后弹勇气，哎，莫去
还没有找到他的点，好像觉得说，好像很同歌还是什么。但是我这一阵子去选到这首歌的时候，我觉得它有它的跟酒一样会沉香的，你有一点用那个美声的唱法，其实也还不错，味道还不错，还不错，还蛮好听的，美美的，谢谢谢谢。那到底唱的好不好，我们也不知道，要请问老师。谢谢诗慧老师。好，月珍姐你好，你好你好。哎，我应该看过类比比赛歌哈，有啊有啊，有印象嘞，有印象，传统吗？冇啊，啲流行歌，哎呀，这你骗人，你只是讲到你。他有说他有唱流行歌，但是也是失败。哦，流行去传统，传统也有变到流行啊，对啦。哎，我印象系讲月珍姐，你不管印象系一直都在美声的状态，所以。就是你应该按你讲，你还可以赏鲜，不能赏出懂油，就是就细细的、嫩嫩的，然后让听起来唐起来懂温柔，懂温很温柔这样。亚苏歌会其实讲起来啦，用两个赏鲜来唱亚苏歌会，应该是一种可以驾轻就熟，就是很懂轻松。照理来讲，不过呢，亚苏歌会对唔嘅部分，我觉得它有一点背离的原因是时代。时代哈，就会讲，应用用板讲，因为唐希磊他是一个童年的背景，可能你要想一下，你现在反而要把自己放在那个回忆里面去想这个歌词。夜公公秀才郎，夜的故事我已经从细汤多胎。照理来讲，他有一点点必须要带故事的，不过呢，你只有用唱歌。是不够力的。夜公公秀才郎，两个故事我已经从细汤到大。你只是把旋律唱出来，可是没有那个环境给我。它这个是故事性太明确，它不是一种叙事歌曲，是一种回忆的歌曲。所以你应该要把你有一种感觉，好像听到你的歌声，我就想到了那个位置，我就想到了那个时代。英国二语本也按你感觉这样唱啦，所以虽然讲我该上先来唱亚苏歌诶，没某一听后，要不然讲可能太油气了。可是我希望给人家呈现的是故事，我要让人家看到的是故事。所以亚苏歌诶慢演唱不打紧，重点是你有没有给人家故事，这个故事是非常重要，这样才会建立在那个。不然的话，你的声线很浪费。我觉得这首歌如果没有做到故事，我觉得就很可惜。好，那希望讲在这上头，因为你在运用美声的话，又今天可能音轨会紧张，所以你不是很稳。不然的话，就理来讲美声来唱亚苏歌，这样温温柔柔，其实很容易带的，啊，很容易带的。所以我会希望说，在这上头，我会希望月珍姐再加油。好，谢谢，谢谢老师。再加油的意思是。来看一下咯，怎捏整个分数？好嘞，慢慢高管冇来，来高管，哎，来再来一个，啊，高管，恭喜，啊，三十点呢 ，OK， 高管呢，哦，下次选歌要注意一下，对，因为这首歌可能那个熟悉度冇按熟啊，央唐那可能冇熟悉度，还没有，还不够熟，对不对？对，听很久，对，没错，听是听呐，听很久。那在选歌方面再继续加强，琢磨一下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再一遍大红草，谢谢。好了，杀了，哎呦，哇，哎呦，来了，也该雄情呐，还雄情哦，我抱这个压力好大。来自高雄闽南松嘎镇带的客家本色。好嘞，唱歌啦。大家好，我是松嘎镇，今年是五岁。我的根本人爱唱的亚苏客家本色，是我天拜学的客家歌，希望我可以顺利过关，多谢大家。Yeah.
们客家新希望，有吗？有看到吗？朱佩亚你呢？啊，哎，干什么？哎呀，你怎么？哎，走完走走。哎哎。啊，过来。在干什么？没有，是看看灯有没有亮而已。好好好。对对对对对对对，最近哈，这主持人还要帮忙监。你不能因为你美容来的，你就这今天嘿，那这公平性就抹呀。是不是？还没唱就亮了。哦，对啊，对对对，那我来按。你不可以这样，你一边穿红色的。哇，这个太厉害了！我当年多岁的呢？我十五岁。十五岁哦，我十五岁冲出像三十岁一样。这样有夸奖到吗？就是功力很好，很稳啊。哦，你家家出去比赛比赛还没？嗯，就不会讲客家话。就我会。扣分，没有我平常讲客语可以在台上讲客语我会紧张，对，哦，那边慢慢的讲，好听，听你讲，把我们那个美浓腔好好的发扬一下，我就是家家出去参加比赛黑幕。哎，哦，嘿，蛮危机啦，按说十个岁会冲已经不简单了，对对对，冲俺的母语哎，你骄傲了，很有骄傲，你们美浓嘞，骄傲了，我美浓，我骄傲，哎，哇，厉害厉害，真的按会冲，不得了了，那个直接也不用讲评了，直接过了哦，啊，不行了，啊，还是要这样子，不能因为主持人故乡的关系，还是要讲一下，对对对，哦，嘉贞，尤老师，嘿，尽量讲。Nobody 有懂得比赛吗？看你容易比赛了哈。真的啊，那个我也当过几次评审，有评到你哈。有。那个实力同好，实力同好哈，大家特别注意一件事情，就是说刚才你这个纯声乐的唱法去冲了哈嘎本身同好，但不要忘记哦，参赛里面我们后面有好几个主题，你的声线从来前两眼、三四眼前看到很多俩，但你气很强的过程当中，声音都是用冲的。莫输啊，没有收回来，因为后面有几个单元可能要你最想念的人啊，他抒情那部分，可能你现在开始要先时间准备，因为我知道你唱了蛮多的哈嘎歌曲，你要选几首，现在就开始要准备，嗓音出去要熟转的，莫发好，我们那个哥哥姐姐哈，每个虎视眈眈，哎，这十五岁可以唱到这种功力的话，看你选更厉害的歌来跟你 PK， 所以要特别注意哦哈，现在开始要先准备，如果现在准备好，在年度大赛你就会有机会。哇，哦，这个你唱歌技巧很不错，从喉咙那部分的技巧已经有带到我们客家，我觉得是一个新的一个表现方式。但是别忘记，如果换了歌曲，要先赶快尝试。莫一发，你懂得闭嘴都唱类似这样子的歌嘛？嗯，怎么他调？他比较大炮型的。对，你有办法内敛一点吗？对，你要内敛一点，就选安阳抒情的歌曲。有没有办法？对。有释放宽了，有在练，有在练了。要其实要放很简单，要收的话就比较难。啊，对对对。所以嘉贞以这十五岁的年纪在冲安永行，而这个我跟老师们讨论就觉得说，哇，真的是未来明日之星，也是客家喜梦啊哈。哦，所以嘉贞加油，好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来，好，过关，来。终于取得分数。来，过关，过关。恭喜啊！恭喜！那希望你那哈嘎巴吼，快点捡回来，以后上台的时候可以多讲个几句，好，好不好？好，加油啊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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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特别当场，谢谢。好的，撒哈雷。我来这是贝斯吕塞尔维带的重组音。哎呦，哎，蛤蟆老师的歌哈。呱呱。感谢耶路撒冷先。谈过我们之前有来过比赛啊？有很多年前。很多年前，女生罗大，那个罗大哥主持，还有那个陈英杰，有一阵子有加陈英杰进，英杰进，三个人，所以那一阵子很怪。祝贤罗子哪比呀？我那个有到那个台北的歌唱班，三个班客家园区啊，那个主题那边在学大概三四次，三四次，他就敢来这里比赛。大家好，我是刘少威，
我非常欢喜客家歌曲，希望参加这次比赛之后，到底学到更多的客家歌，也希望今年我到底顺利过关。之前有来过比赛啊？有很多年前，很多年前，那时候女生罗大、欸、那个罗大哥主持，还有那个陈英杰，陈英杰，对，哦，陈英杰，张馨月，陈英杰，哦，有一阵子，所以我印象特别深刻。有一阵子有加陈英杰进来，英杰姐，三个人、哦，所以那一阵子很怪。真的很怪啊，本来我跟张馨月主持好好，对啊，中间加一个陈姐上来，而且哦，哎也蛮热闹的啦，啊，但是怪怪的。可是我印象很深刻，印象很深刻，但我对你印象不是很深刻嘞。是哈，他很有心哎。怎么说？他从那个淡水啊，为了要参加这个比赛，不是要经过一个选秀会吗？嗯。他坐车还是坐高铁？开车。开车啊，开到台中东市去耶。对啊，那天又下大雨。哦，对，哇，哎，真的，哎，了不起！哎，我们节目真的很多这种非常有毅力的参赛者。嗯，还有从最远从花莲还没有，有一个还在屏东的恒春的，还是嘉东。嗯，哦，然后他怎么来，你知道吗？骑摩托车。哦，一个伯伯，一个阿伯，一个伯伯，对对对，骑摩托车来，嗯。对，这个就很有毅力了，真的，嗯，就像他一样，谢谢。可是他是开车啦，啊，开车比较没那么辛苦。哦，这首歌，尤老师的歌不好唱嘞。对啊，我发现越唱越难嘞，真的。他唱到后面，我都一直记那个拍子，然后一直记不住。你是唱到快中风了的。他唱的，一开始我觉得旋律很优美，可是后来我发现越唱越难，那个拍子我都一直。对啊，你的肢体动作也越唱越难。还是太高了，还是怎样？
应该不是，应该是他的 key 才拍子，每一个字的拍子好像都不太一样，有点太乱，对不对？好像有点慢了一点点，我不知道。那以后你还是选 Simon 来讲。Simon 来讲好像是百搭搭的，对，救了你命。来，王老师请。好，少伟哦，你要选一首歌，你一定要考虑他的，你唱这首歌的音准，还有你的拍子。你的音色跟你的咬字跟你的发音都有关系，所以我们唱歌一首歌，我们听下来，我们先听你的音准、音色、拍子，这最主要的有没有准？还有哦，肢体语言，因为你冲过一口是你的麦克风哦，一般的麦克风在使用的时候，你要对，你不要还没有开始要唱，你就放在那里，不对的，你一定要渐进式，要入歌的时候才很自然的拿起来。你不是还没有开始，你就在那边 stand by， 这样是不对的。然后你在使用的时候，麦克风使用方式是这是一很重要的。还有呢，你的肢体语言，哎，你冲狗不有表情嘛？还有你的肢体动作，但是你的手，你从头到尾你都是放的直立的，所以我们的海军才会说怎么？因为你当你唱到高音的时候，你是用你的手在用力，在整个在挤压。当你在挤压的时候，你声音怎么会出得来呢？比如说后面，歌是由来生，你的手是出去的，搞不好他可以推你一把，他会帮助你运气。所以你回去练歌的时候，你的肢体语言你可以再琢磨一下，不是说我要怎么动，老师我应该怎么摆，不是，而是当你在运气是对的时候，你的手表情整个都到位了，而不是说老师我这个地方我要怎么摆动作，不是这样子，是很自然的抒发你的技巧要怎么唱，你很自然的表情整个都到位，包括你的肢体语言，要不然你回去看你的画面，整个都绷在一起。当你身体很紧绷的时候，声音是出不来的。OK， 谢谢老师。就像那个张惠妹，你看她唱歌，听海哭的声音，她都自己在打拍子，哦，对。张学友也是一样啊，遇见个伤心的你。这是小马不是吗？这不是小马。小马。好了好了，来，看。分数。刘三伟的分数。来，过关嘛。来，过关嘛。来，过关，再来。四位老师。再来一个。国立老师。哎呀，来过关了，过关了，过关。哎呀，过关了。谢谢老师。好，恭喜你哦，放轻松一点，谢谢你来，谢谢。好，OK，回座休息。哎呀，对啊，你还受伤，用我暗枪的火给嘛啊！对啊，怎么你们怎么会有这个？你是注意很久了吗？我以前有一个制作人也是这样，哎，他笑声就是这样，就很开心啊，来来到那回旋 T 系给礼拜呀，怎么？对对对呀，有 T 色有 T 色，对呀，所以。所以俺今日就发觉，看有 T 恤的安尼潜水朋友。哦，可能是有腹肌的上瘾，还是有假卡的上瘾？我一冲的上瘾啊！我一冲的好上瘾。假卡都完了，假卡的，还给说假叫做喂啊！来，闭嘴之前介绍评审先生啊。李秋霞先生，魏胜琼先生，陈明珠先生，潘秀峰先生。像那个露肩，没。阿哈子哈，哎嘿，我巴肚挨落到两发痛啊，两个两点骨了点盲的呀，啊，卡枪点盲的没啦，哎，真爽，哎呀，真爽，好啦，到拜堂都可以叫一声挨巴，高雄的堂里多嘞，啊，好啦，系啦，欢喜就好嘞，啊，快乐嘿，嘿，所以恭喜今日猜错的八位，哦，哎，你参水者。要通過咧先收費，哦，唔過個阿鳳咯，開緊講嘅哦，你今日先收同你強數，啊強數對強數哦，你樣把你年級獎嘅分數強出來，即考你一家啦，好，哦，記得
老师啊，西吉八戒啊，王羲哦，还有莫唔记得古词啊啊，跌破咩莫哦，所以希望着加油。好，来 TV， 来自桃园平镇朱兴奋带来平板。来，腾开啦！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桃园平镇朱兴奋，我平常时就挺喜欢唱山歌，今日带来点小平板。希望大家会喜欢咯。太近你好啊！哇，嗓又好，主持人好，哎呀，啊，唱得又清楚，哦，又清楚嘛，俺们个双拜吼就变成 PK 的。哎呦，双拜啊，又来过听一拜啊，哎，两拜听一拜，啊，听一拜，听一拜，双拜比到两拜还长度啊。嗯，来五遍嘛。五遍哦，哦，五礼拜。哦，二到五礼拜，啊，这不已经砍旧体了呢啊，嗨，俺打算，哎，一拜有乜个目的嘛？目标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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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目标啦，目标啦，哎，无啦，这个好视频啦，好，伊讲伊准备好诶啦，伊一摆吼，一定要两班马行都前六名，哦，嗯，哎呀，佮真伊六强之内，可以攀翻梦，我想，尽量啦，好不好？哎，那个，唔敢讲，唔敢讲，讲个深度底啊，有啊，你上就错个，做唔得讲太花。哦，这也讲真嘞。哦，最近吼冇进讲太花。冇进讲太花。哎，好啦好啦。老师老师。老师啦哈。老师。哎呀，加个真命主持人，哎呦，你有冇有眼命啊？那么煮咸粉哦。系啊，啊，才是条条煲都煮米粉。啊，仲炒个煮咸粉样炒。哦，系阿粉子，好嘞，创特嘞。唐先生的公平啦哈，来。邱汉先生，啊来新婚哈，哎送面孔哦，都加讲哎，哎两年前有来过本个 PK 的，都强数都强数，长是点点的哈，所以今面讲啊海军咯啊冯某人讲有相无，你讲亲相，哎有相你要不进步啊，你讲系无？你无相你就唔会有那个这个哦那进步的动力吧，是吧？所以今面你啊平板。俄羅斯翻嘅聲音當啷掉啊，啊啷，哦，你叫講啷，啊唔過聽到老師，哈，誒，你做裁判也是當地人，老阿康思念啦，哦，眼神呐，冇眼神啦，眼神，喏，落去一春風，眼神神法，哈，眼神哦，冇眼神，咩眼神啦，就身體咧嘛。神法人神哦，还心情快乐了乐乐，因为你唱了高音，结果大下头是有只喉音，有喉音就出来，哦，所以系要注意高音唱了好，大音咪唱了要稳呐，哦，要注意哈，所以
年这三年金玉鼎书评判创了以后，唔过甲家讲的几只缺点，啊，希望唔含白注意。哎，你唱歌之前上歌词，念不脏。嗯。哈，哎，你吸烟，你就会吸烟发炎，唔做你几只事又开溜，再讲你创肺的，硬是做唔得。哦，安不让用，所以金不易年这双可能因当年个高官，啊，你迄个下回要继续加油，该事你就注意了，好，加油。哦，按照这样子，实际上是希望好还要更好。对，哎呀哎呀，因为暗号其实他看到的思念哦，希望注意哈，未必啊行啊好。没错。嗯，好，来看一下，给咱们高官某来。主席分的分数。高官。来。高官。无问题，国冠哎，哎呦，你唱啊，你咧哎，啊你唱啊，先生哎，样板哎，样板，啊，唔记得快睇咧，系咪？快睇咧，吼。周浩国，因答对你了俩，对对对，他是你。哈哈哈！哦，无问题，其实加三十难点都国冠，就国冠咧，哎呀哎呀，要满分，嗯，满分，嗯，加油。好，安子些，安子些，好，在一边当丑哈，谢谢哈。好嘞，沙下来去买。来自台北市王淑兰带队唱歌子。好嘞，唱歌啦。我学习传统歌曲只有一年半的时间，这次来挑战传统歌曲组，心情非常紧张，请观众朋友多多支持和指教。就不得了，还有来冲山歌，黑妹，因为按腔哦。谢谢谢谢。有老师教吗？还是看 YouTube 的？哦，我那个有到那个台北的歌唱班、山歌班、客家园区啦，那个主题那边对学大概三四次。三四次？哦，不是啦，就是教那个学十年的，大概一两年就对了。哦，一两年的时间，对啊，这一两年学三四次。对他一次好像是一季嘛。一两年，三四次，三四次，他就赶来这里比赛。哦，很强吧你？我都跟我的同学讲说，我这个不是客家人，对。那你为什么有这个勇气？对，为什么？我就跟他们讲说，真的是希望说发扬这个客家的文化。嗯，对。那我都敢出来唱了，我不见得唱的比你们好啊。对对对，唱的很好。没，很好。对，唱的。我真的希望说他们也来那个，我真的有在那个课堂上的时候跟老师讲说，老师我可不可以工商一下？不过他说哈，他是看到您陈建基啊。嗯。
陈建基来我们节目比赛、啊，他也不是客家人嘛，对不对？他也很成功啊，啊成功的一个例子，哦、对对对对，哦、嗯嗯嗯嗯，对啊，他也带动了很多、嗯、很多不是客家族群的朋友来这边比赛。他唱流行歌就算了，他连传统歌、嗯，因为我学传统歌学的真的是你学的很，你不要说你，刚开始好痛苦哦、我都很痛苦了，何况你、哦、你不是客家人呢、啊？我客家人乃就懂痛苦哎，痛、啊。还有一项就是，因为我现在是海陆的嘛，对。啊，所以我听习惯海陆的，所以我不会讲哈，那习惯的海陆的，所以那你很厉害，要讲四线哈，真的是，那你厉害，你厉害，他最厉害，他比较厉害，对，就是给他脸皮厚一点，大胆一点，对，虽然这样讲，但是脸皮真的来到这边真的就要脸皮厚，然后那个脂肪心，心要厚一点，要坚强一点，脂肪心，对，脂肪心，脸皮太多，其实还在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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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创不创？好了，来来来来，我们听老师。是公平的。哎，孙炯先生，谢谢。那位王师，首先呢，你下谈过一些，我是感觉你可能唔系客家人哈。嗯因为唔系我哋客家人，能够来充实来认同我哋客家山歌，我对你啊表示非常钦佩之心啊。你去讲一下客家人、客家人、客家人。你是哪字音可以是哈干人呀？你全家哪有咯？哈干人啊！我希望讲，恁就讲了啦，放平常，突然提起回家注射几场，你说老师又讲了的，那你。讲你也要多少会缺陷些，唔咪讲又蛮批评你。头先主持人讲，我是讲希望讲你会唱山歌，找个唱好好的哦，也系我哋目标。山歌比赛、擂台比赛，只不过系小团，我哋目的系提高我哋唱山歌嘅水准，希望你多加油。好，安子谢，安子谢。好，安子谢是有肯定的。嘿嘿嘿，就一两个字啊，就是你们喉咙狼都会字，那个很难。挑啦，哈，拧啦，嘿，这些字如果抓得精准一点，哇，就会更棒。完美了，我真的一直被他纠正，就是这个咬字那些字，对对对。那你再注意一下，好不好？好，那看你今天有没有办法过关。好了，来，冯淑兰的分数。好嘞，过关。再来，过关，好，冇问题，过关啦。哎呦，谢谢，真正自信，然后过关吧。安尼，佮三到第二件过关的哈，恭喜你啊，恭喜，加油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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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先回座休息，安子先，好嘞。老婆唱完了，老公唱了，来自台北市。唱完，老公唱。哎，强雷中啊，落山歌啊，冲落冲落，糖落去。好嘞，本塔个糖。山歌唱唱，拜台嘞，拜台嘞，老婆，老婆，老婆，老公有危险呢，老公可能很危险哦，对呀、啊，要抢救呢，他可能刚刚又来个 CPR， 你觉得怎么样？三恶分明，应该到礼拜六才喊火。我老婆真的，还有老婆也来了，背着我跟我一起唱，背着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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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不是阿吉阿吉仔大哥才会这样。大家好，礼拜挨到挨姑娘叫我来参加挑战个传统的歌曲哈。希望我龙沙做得顺利过关，加油哦！冲不了
公好，公好，你好。恩腾那个不用穷啊，就穷阿姨好个，系嘛？哎，穷阿姨中国，系中国。你讲上白是在上期呀？上期呀，上期呀，一期是半年嘛。嗯，有上期。所以讲加咧什么烟板那样嘛，好吗？哦。你讲上白是上期呀？上期啊，一期差不多半年样啊。半年。哦，啊，大礼拜。大礼拜一，大礼拜六，大礼拜六，哦，半年哦，安尼三期啦，不是三次啦，三期，吓我一跳，我以为你练三次就这么厉害了，哦，那其他人怎么办？十年了怎么办？哎，莫按改哈，莫按改，莫按改，尤其是对老婆来讲，都莫按火闯，况且他应该虚字啦，该就润啦，该。摸很火虫进去，很湿，然后佮看你佮晕掉，先摸空中的湿，佮虫又摸满。你讲海量嘛？嘿嘿，虫的世界咯，哎虫。咁佮又起佮好佮音标，嗯，音标哦，音标，好佮就没有音标啊，嗯，佮外万国音标佮，哎，好料是叫做叫做时间啊，也会海量是就地上把人骗啊，骗个人，还有就转运嘛嘛这些个。哦，我创业都要摸埋强壮哦，创业先即会健壮啊，会个。很多状况冇强壮。你想会到个创业，上次会，咁英国下落是摸埋强壮。真的，摸唔简单，我创业摸唔简单。哦，难哦。那家我开六之前，俺天天咪我以前上俺咧天天创啊，就很创唔着。冇错。嗯，佮他做个事诶，嘿，大概是佮立秋啊，经常讲康思念。哇，给挨一冲出来比扛多了哈，我扛到我扁掉了。所以我很早就不吃哎。对啊，所以我很早就放弃了。放弃了。不学了。好了好了，看先生能扛嘛个思念嘛嘞。明珠先生，啊，中国哈，嗯，哎，其实哎，庐山过偷钱的做热闹哈，你莫一下病都按常态的去，按冲都按冲。来到个安昌人，到每一节的时间，你人是唔辣的，你气是唔足的，所以你是会变安啊，昌本是个人低，哦，你是唔会安一扎死都会扛，安哈，个人脉是唔流畅的。是个啊，人低哦。再来，最重要的是啦，是最每一句的歌词啊，吼，你唱唔出咧？哦，时代春江客家语，吼，你唱到唱本春江客家音，吼，你唔唱到只词啊，吼，所以有机会转去唱高先生，吼，用白音让你做润为下流畅性，安用音好吗？嗯，找个加油，好，哇，拜台嘞，拜台嘞，老婆，老公有危险呢，老公可能很危险哦，对呀，要抢救呢，他可能刚刚又唱错歌词哎，来个 CPR， 你觉得怎么样 ？CPR， 我还那个电的那个嘞，电击，怎么办？完蛋了，哎呀，来。可能可以啊，肯定可以啊，因为刚刚郑明珠老师有讲过嘛，对，下次有机会哇的，没讲我们都不知道，对啊，一讲哎，可能真的要等下次了，哎呦，因为狗子冲唔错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看一下，强威总有粉丝，有朋友过关冇？来。这样就没有嘛，对不对？拍摄啊，好，郑毅好。哎，嗯哼，哇，这怎么办呢？哦，他那个老公多好，你看每一次都让老婆了。对啊，这种老公最好了，永远当司机。对，做一点都比赛。好了，这个有时候这个比赛就是这样，几家欢乐几家愁。对呀，好，来 ，Hi B， 来自新竹新埔，咱用米带来平板。对，当然。大家好，你客家山歌呢很爱最爱，我也学父亲嘛，所以呢，安尼客家山歌是顺便在学。今日来打擂台啊，希望安尼评选线上多多举头。
嘿，有名字哈，对呀，嘿嘿，提拜来哈，哎嘿，嘿，提拜还紧张啦，会紧张哦，有一点哎，有一点哦，喜欢看客家大戏，嘿哦，也因为喜欢看，所以也爱上了客家山歌啊，对。哎呦，哎呀，因为那个客家戏里面就是有很多唱那个。像那时候我们还小时候不懂，那时候有他们，我们现在才知道啊，又闯偏房，又闯山沟子，上太挑，哎，还又闯溜憨沟了，又闯小挑，哎，哎，那后来都掉空下了哈，没，继续参一参嘛，啊对啊对啊，那个就麦个曲风都有了，哎，回家太喜欢下了，对我们很爱，那个时候我还不懂得什么这些，这样子很新，哎，韩国妹，好老嘞啦，长地啦，讲哦，你系客家嘅，诶，你传统嘅山歌，哦，那我是诶当知己，哦，我是学爱弦，学唱山歌，啊，你好易叫咧，好易叫咧，好请叫咧，排水工啊，系啦，排水工啊，人家去弦咧，弦咧啦，老点鼓应该我打应该都当厉害哦，我诶。弦的好一叫嘞，哇！还有一群人伴奏嘛，有吗？嗯，有时候有我们那个胡琴班，他有接团，有接的，有接工作的话，有接节目的话，我们就有出去这样子，对。哇，那很厉害。他是一个 show girl， 表演者的嘞，对呀，对呀。因为慢慢学习啦，还是学习当中啊。这一转眼间就已经快20年有了，二十几年了。对，所以哎，我现在是一个老人一个了。不会啦，很可爱呀。嗯，轻点一下啊，等一下啊，过嘴。哎呀，没冲到很好啊。来，按照唐先生的公平。秋风先生，好。你用米手机哈？今日昨天讲哦。不过今天可能挺紧张哈，人家上哈拉上拉上，今天唱歌哈上无开。不过哈，在通过了各位选秀，又到今天来各位开线哈。我台湾的唱喊嘞哦，鼓励啦，鼓励哈。我希望哈多多运动，多运动哈练。那唱各位小军哈，佮唱个手，我佮手全部用丹田那个上人收住了。那唱各位怪样的勒勒滚。啊，唱个叻叻滚，唱怪耶！解码是吧？冇啦，我意思是就讲哈，你轻了冇用，也后人头。咁你哈，你上几只出外搞个入台嘞？入台嘅上就冇浪，冇浪先哈。韩国人今日就只当面前嘅缺点出来，歌词唱唔唱？哦，最尾一句哈，山高能隔万年少，你睇唱到山高隔得万年少。不过，我知道喊那个一般鼓励，一浪鼓励哈。还有高管以后呢，我希望喊白哈，我要注意了个歌词。喊过哈，各位上人脸皮还盘的位哈，你看他上跳坡啊，拉上拉上啊呢，还蛮险哦，加油哈！好，意思几位歌都错的哈。啊，唔过较危险哦。较危险，佮歌词错唔错？佮爱会歌，啊，佮歌词错唔错？佮冇歌。就讲假三国语咪吼冇到位，嘿，错，韩国就是不流畅啦。哦，整体性的那种情绪啊，感觉，错，下去做评分这样。错。所以哎，人家等你还蛮看，哦，所以让你看一下，看伊多带一朵了等你过关，好嘛？好，也系冇过关，还唔滴，来看一下，来。咱用咪的分数。来，哎呦，可以，哎，过关，哎呀。想说，你现场听一点，就你也不会等他多啦。哎呀哎呀，伊可能又吵唔吵，喊你有点的哈。紧张。今天有感冒是不是？有一点。一点哈，对呀，反正唱的不好都是感冒。没有关系，对，没关系。我今天感冒了，不要紧啦，会关啦，谢谢。谢谢啦，哈，会再休息哈。哦，所以这个，哎，伊虽然有吵唔吵。韩国杨幂是，杨幂是较好，哦，啊，加个姜先生唱唔错，但是杨幂是唔好，冇按流畅，哦，所以也部分就像姜大哥吼，咋把吞下三国唱都较有秘戏对位，对，你可以请教太太啊，对呀，为什么会去做他的？
好了好了，沙下来。来自桃园市彭楚雄带的洛山歌。来，听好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彭楚雄，同开心。祭拜来到老年大旅途，中山军三个分太家人堂，希望太家人都爱鼓励，希望爱顺利过关，顺风太子家。口齿有意思哈，哎呀，后年一天出头天的啦。嗯，安徽中国的吼，可能遗传到爸爸系咪？哎呦，嘿喏，爸爸是董会昌啊。以前就董会昌。他视为父亲是偶像。哎，就董会昌。哦，真的哦。对对，从小就听爸爸唱啊，你啊。大概以总台风唱，本人。总台风哦。各种台风。各种台风，你表演吗？今年也总唱系落去另外一种。错错错，你会唱一。你会唱给表演？哎呦，安尼去师傅级别啊。讲某人爸爸几啊，就要做事哦，会无？伊喺眼带乐队嘅行业。哦，乐队。屏东。诶，林老强。啊，隔壁嘅。隔壁林生。唔咩带桃园呢？唔系，也唔带桃园，但是系故乡。哦，故乡嘅乐队。哦，林老咩咩？乐队客，乐队客。南部嘅啊，南部客。乐队客，闽南客。哎，有几多？六队这边去做一线哦，有啊有啊，嘿，辛苦辛苦。一片吼青岛派的那客家文化发通啦，嗯嗯，嘿，所以先修飞马线那到一片最是客。对啊，这边保留啊，那客家文化保留都非常的。也是大本营之一哦，客家大本营之一。哎，可是派那到一片吼，不是特别广告，人家都会来。哎呦，真的啊。对。哦。但来了就不报名，我也不知道，不好意思。来看热闹呀，看闹热闹。嗯，对对。对对，哦，也还有在上班嘛？已经退休诶，退休啊，退休，后生就退休啊？哦，没后生咯，啊，后生啊，对啊，没后生，对啊，退休，后生还比你差劲多，所以落进度，好好来必须冲三高，对对对对，退休还一心一意都冲上对呀、啊，退休这样有，对这样有时间弄好嘛，还希望哦完成爸爸心愿啦，没错，希望啦。爸爸特别咩当好看来闹热闹的节目啊，有，忠实观众哦，忠实观众，你自家也忠实观众哦。应该搭礼拜都有看，哎呀，很好。哎，我老婆真的，哎呀，老婆也来了，背着我跟我一起唱，背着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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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不是阿啦，不是他，阿吉，阿吉仔大哥才会这样，背着我了。阿吉仔他跟太太会请人家背哦，太太背着他，太太你看也陪着你来，哇，对，大嫂会唱歌吗？
哎，会，但是他下一次没有时间唱，没有哦，太太还在上班，对，哦哦哦，等退休的时间，穷啊穷啊那样哈，两夫妻你看一起来这样多好啊，对对对，对啊，禽兽和禽兽和鸣，好好说话，谢谢，好来来来来，唐夏先生共鸣，说话先上唱，洗耳恭听，谢谢。庞先生，庞太哥哈，你跟他的唱歌，那有唱你按笑面按那个轻松的心情来讲，我相信你唱出来歌韵就无穷了，哈。所以伊当到个韵脚做得唔会动顺，哈。还有眼神呐，我假如讲讲眼神，眼神，还咧当到眼神，眼神呐，哈。一天还有出头天，你穷了，你输输钱，咪准脚做得无顺，哦，所以我根本嘅本嘅分数系严格啦，其他先生我就唔得啦。但是我喺本嘅喺有机会，而在正面度，我希望我今日讲嘅缺点唔能够改进，好冇？加油！好，好，谢谢。谢谢。我看一下，你他们过关冇？来，哎，庞楚雄嘅分数。贵人嘞，贵人，贵人。请问一下，你的路线跟他会是一样的吗？对呀、啊，你要不要走秀一下？你要走秀一下。我刚刚问他说，你的路线跟他一样吗？为什么这个表情？庞楚雄的粉丝。啊啊！哎呀！哎呀！啊！哦，一下就哇，通宵暗讲嘛，也太刺激了吧！一进入两盏红灯，按那排戏哦，系啊，哎，表示都没通过。我们六队的相亲，不好意思，哎呀，太太对不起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他陪着你来，没关系，他一百张哦，哈，张个，好好好看，因为你张退休嘛，嗯，张退休放我按叫嘛。哎呀，再好好看好的喂，再过来变，安尼好不好 ？OK， 好，安子生，好，安子生，好，好，回家休息，安子生，好。好嘞，沙下来。来自新竹竹东卢秀金带来平板。来听下啦。大家好，我是卢秀金，在新竹竹东。今半夜第一摆来了，要参加，心情非常的紧张。那今半夜要唱平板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什么？第一摆来哈，嘿嘿，哎呀，很笑面啊，很好啊，哎呀，你回去看你的镜头，好可爱。真的，哎呀，你个没紧张啊？还好，还好，还好，
还好哈、啊。嗯。啊，有接接吹音，都不会有表演的机会嘛。还少。还少。嗯。就是参加比赛啦哈。嗯。都不会。是去冲一下啦。是去冲一下。冲一下就过耶。哈哈哈！有得到嘛个奖项嘛？无啦，该是神奇嘛。好搞的。参加。哦，他一拜真的鼓起很大的勇气哈。来报名的，对，是不是这样？跟人一喊我讲，去啦，去去看啦。慢年嘞，慢年，桂兰嘞，很爱来，很爱来。哦，桂兰，打啦，打啦，林桂兰哟，打啦，是吧？林桂兰的，那林桂兰的好同学啊。请问一下，你的路线跟他会是一样的吗？对啊，你要不要走秀？你要走秀一下。没啦，没啦。我刚刚问他说，你的路线跟他一样吗？没啦。为什么要这个表情？人家林桂兰现在多红啊，对吗？对呀、啊，去菜市场很吃得开呢。对呀、啊，我张落去的啦。对对，买葱葱高丽菜呢。我张张可是好吃的。哦，莫紧张，天天来嘞。张可是，我养葱也好。哎呀，一定会渐入佳境，好吗？好，来，尝一下先生的公平啊。盛琼先生。好。那位陆小姐，给你尝了冰棒。过挑选个个感觉啊，平平顺顺摸摸当个啦。现在建议呢，感觉呢，本于有两三点的建议哈。嗯。第一，你过挑选个戏，除了摸个当个，过挑选个就不用入声入声哈，很鼻音又好冲掉啦。第二点呢，歌词的咬字，歌词。润米做酱，你要用的是稍微容易好个。歌词用办最好是时间长，念熟熟来哈，念标准来，用来唱。第三点呢，心火相传，传念必是家长呐，心火相传呐，变形讲要传是有两只音的传呐，最好是讲。心火相传，讲来哪？哪一只弧度啊？讲来哪？唔会变一只字，两只音对个，不应该建议，好加油。哦哦哦哦哦！你唱的什么？唱的什么？哦，你会不会唱国语？哎呀，我听不懂，因为讲好快就没了。我不一定要听懂。我负责讲话就好。OK。来，可以啊，来，可以慢慢过关我来。哎，卢秀给你分数。哎呦。来，志鹏老师。啊，谢谢班长，谢谢你啦，谢谢志鹏。谢谢哈，还后面还很长的路，继续加油哈，好吧，好，回车休息。我想看你的跑步。你是想林桂兰了吗？有一点。来，撒下来。来自台北市林秀烈带来顺福歌。好，来唱个啦。大家好，我是林秀烈，今日嘅欢喜来参加老嘅大擂台，三人大病，希望今日嘅做得顺利过关，多谢各位。
超再来哈，这也是我们的老同学，我们的非常老的同学。对对对对，哇，你这个住在101哈，哎呀，对面对面哈，101对面，所以唱的歌啊，穿的衣服啊，吃的东西全部都是101，哎，你就是一首歌走遍天下，是不是？好，因为从国外啊，从那国外当做的树当做的笔呀。树当做的笔啊！做嘛做？平常时没冲动的没办法比啊！万里雄松啊，天雷轰！哦，天雷轰！万里雄松啊，天哪！哎，平平做唔来啊！爱听你讲的，其他歌侬要比咩？青菜比个脚法都唔怕的。对啊，不然于大哥是怎么来的？对不对？于大哥哈，对啊，唱歌还会脚会翘的，是吗？对啊。对，冲平板就唔会比啊，冇时间啦。平平系咪？系真啊！系真啊！唔多带学一道条客家歌。啊，平板会嘅吧？诶，十五条有哦。十五条？诶，哦，真的哦，阿你有拉比哦。上太跳有十五条啊？咩？我佢学嘅全部都少跳嘅，较多哦。你啦，因为高山嘅关系啦。哦，高山较适合。唔轻跳，继续讲你吼。诶，山也适合冲少跳啦。嗯。他冇事怕抽筋嘅冲山过海，哎啦，哦，即家啲哦，了解即家，厉害，好，来看下个101条嘅船夫歌哈，看要得到先生嘅叫做，哎，民族先生，对，好，好，学呢个哈，落魄嘅时节，嘿，你落魄嘅时节，你是跌魄咧，哈，出蛮多咧，结果我想讲。听一多应该冇问题啊，听一多喊起阿勇人啊，哈，有这个跌跌阿勇人，上一来救你又救唔到啊，哈，一喊是沉落水肚去咧，哈，真皮咧，哈，所以希望下一摆哈个音乐系呢喊起爱格哥，继续加油，阿你好冇？可以喊爸爸哥哥，林秋的那本书，嗯，来，欢迎爸爸哥哥嘛，来，哎呀。是的哦，安子谁哈，哦，杀了这一位，这个必须要有分量的人介绍，对对对，哇，这一位真的是我们客家界这个非常难得杰出的一位参赛者啊，千年难得一见，千年，对，尤其这个比赛这么多年来哈，他的毅力真的是不摇，对，而且他一直。往他的这个目标前进，是他希望有一天能够在我们客家电视台，坐多给卫冕者宝座。嘿，好，是，对。那我的建议啊，如果他想要这样子的话，哈，对，就我们待会再来跟他好好聊一聊。好，来，好，来，亚比，来自桃园中大，傅凤熙，带来三个字。来，当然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桃园中大的傅凤熙。今日要带来的三个字，希望观众朋友能加油，什么太卡。没有门，有口味。
你正，敬礼。按功夫啦，冇应该。你说他功夫，我对按功夫。对呀对呀，按，哎呀，这。我肥肥呀。一年又按个跳肥。又给肥肥哥，肥哥了。一年落一拜。一年落一拜哈，算还好，都做的还好。还好。一先修肥肥，他们都拜了。先修肥那边就去啊。一年看到一百个，一年差不多快上四百。先修肥肥，还是偏懂的。先修肥肥的头，连阳门啊都不去。哦，反正全全的啦哈。对对对对。哎啊，来按多拜，唔着要问哦，哈。哎，太熟悉了，偏懂嘛？问过的阿爸阿妹嘛？问过的。嘛，该做广告的，哎呀。还有嘛好问哦？啊，来的嘛，西嘛超商的嘛，该问过的。嗯。哎。啊，对对对，啊，想到嘞。按主公啊。嗯，根本一来剃多拜。今年剃拜啊。今年剃拜啊，中枪啊，中枪啊。啊，老师，是不是用你啊？那你的那个终极目标到什么程度，你才肯三八甘休？我终极啊，前二三年就好。这样好了，哎，我有一个想法。是是是是的。这个哈，有这个有志者事竟成，我相信一定有机会，好不好？啊，妈身体拢好诶吼，身体吼，哦，啊，生囡诶就拢顺心，好，啊，太太包会煮个又好食，啊，个偏东店咩，又经营起吼，自助餐店，更好好创下，哦，认真养三狗哈，哦，来唐先生讲片的，来过来开心啊，不过伊，收风先生，诶，喊你好讲吼，你风气先生，伊啊精神哦，经营本来就吼，当干通，吼，再来讲你闹热大擂台开。还是有唱歌的，按住来比。人家歌的有进步，但是几只台风啊吼，我知道，嗯，唱歌的无脑的心情打开，无脑的心情打开吼，人家唱的歌就无感情，用叫做天朝的搭配。我希望吼，多多去欣赏平原唱的歌的，哎，加有点去那位，你自家唱的歌的，你缺点从那位。自家做自家的先生，安尼就会进步。韩国去唱歌，较好的先生拢知道讲，哎，人来搭配，你就听到认真弹，安尼就做得会进到嗯上位前三名，好无？好，生龙先生，好，好，来来来，看一下可以帮我过关嘛？点样嘢？风凤喜的分数。好嘞，来过关，过关。哇！是厉害出来了，对啊，我们弟啊，他飙到，你看你之前有前六名，嗯，有进一六强的呢，对吗？有，加油，好，好，安子，回桌休息哈。今天的节目就告一段落，到尾声，要跟大家 say goodbye， 所以哎，有请到想要唱歌朋友，要赶快来打电话来报名，报名专线0966670660，还有纯纯电话哦，02277788231，好，今日是梦感谢所有的观众朋友，哎，阿妹要感谢辛苦的平时先生，好嘞，谢谢谢谢，是梦辛苦的厂商，谢谢谢谢。梦想家，哎，谢谢老师们，谢谢。好，还有我们工作同仁们，大家非常的辛苦哈，谢谢你们。好，你们哈利班，我们记得一定要准时出来呢。老爷大队，老爷中哈来，再见，拜拜。